全球已有134国共同宣示2050净零排放的环保主张，并对此展开全方位的改革行动。台湾政府亦展露出响应这股全球浪潮的决心，要求上市柜公司从2023年起必须接入永续报告书，以 ESG 全面评估企业的永续经营及风险因应能力。这意味着 ESG 不再只是软诉求，而已正式成为台湾企业的刚需。当 ESG 一要成为全球政府端、金融投资端、顾客消费端三方的共同关注，企业在众多眼光汇聚的层层压力之下，究竟该做什么？该如何做？为何而做？该做什么？首先是拿回主动权。在 ESG 无所遁形的镜子之前，企业不应只是被动因应改善，或被迫开诚布公，而该主动地谋求出路及解方，从消极的担心被淘汰，转为积极的提升自我竞争力。当环境保护、社会责任及公司治理俨然密不可分，谁可以承持局面，重新觉察自己在产业链中的关键位置，重新调整自己在消费生态系中的永续方针，谁就能将危机化为转机，成为走在全球前端的改革引领者。关键的是，企业要活下来，这是新形态的贸易障碍。任何企业的创立，最初都是为了促进资源有效流通，让人各取所需，让物各得其所。随着气候行动在全球如火如荼，企业的 ESG 表现不仅影响投资意愿，也影响消费意愿，关乎着企业的重要竞争力。这意味着商业效益与崇高愿景不再只能2选1，同时美好理想的企业将得到各方的支持、挹注及回馈，并带动其他产业持续跟进。为何而做？与时间赛跑，天地人合一。地球只有一个，在越演越烈的毁灭性天灾之前，渺小的我们唯有团结一心，没有其他的活路。当所有企业皆发挥在地特色，延伸全球网络，完美地环环相扣，认清并坚守自己的重要岗位，创造及发挥自己的最大潜能，就能共同改造社会，成为更好的版本。让地球重归美好的净土，为我们的后代留一片蓝天，这不应只是理想，而必须成为现实。我们请 ESG 永续策略管理师现身说法。我是国联机械的董事长陈志宏，同时也是 ESG 永续策略管理师。国际供应链已群起响应净零政策。2020年7月 ，Apple 宣布在整个商业活动、制造供应链与产品生命周期，要在2030年达到碳中和。微软、Nike、星巴克、宾士汽车等产业龙头也致力推动各个产业往净零排放转型。美国的清洁竞争法案 CCA 最快在2024年实施碳关税，加计欧盟的 CBAM， 台湾每100元出口就有20亿美元将面临碳关税的规范，这是我们所有台湾的产业应该要注意。国联自诩为产业及价值创新的带动者，过去这30年来，不断的在研究创新，如何减少酸污染公害，跟减少高耗能、高污染的工作。就钢刷除锈机跟滚轮组2项产品的结合，
实现了整个出抽流程达到免栓洗，并且在日本 Hitachi 以及德国、瑞士、意大利铝镁合金、高镍合金跟钛金属产业里面，我们经过了3道到4道的烫层，都不用经过整个球化的流程。我们期待用专利技术减少我们的污染公害以及降低耗能，而且我们可以透过智慧制造，不管对于品质、交期，甚至是碳足迹，我们都能够给客户一个很完整的报告。希望用我们特有的专利技术来协助客户跟线材生产的工厂，将我们的技术与设备还有管理人才都导入到厂内。我们期待钢材事业部的智慧工厂的成功范例，运用国联机械事业部的整厂输出方案，为螺丝扣件产业的竞争力提升，为未来创造一个美好的经营环境，期待为世界做出贡献。